这个是小维啊，这是第2台的那个维纳宾哥的车啦，哦，然后这一台跟人家比较不同的是它上面，来给各位看一下，好，它上面的布是跟人家不一样的，哦，它布是自己有换过的，而且它上面有一个福斯的 logo， 哦，听说啦，这一个福斯的 logo 是特制的。哦，它是特制的，从国外订的，然后它可以选择你想要怎么加。哦，这些维纳宾哥的车主哦，每一个人对自己的车哦都非常的讲究，哦，非常的讲究，而且他们几乎每一台车都不一样，他们会打造成他们想要的家哦。所以你看哦，这台很特别，它是红色的，其他后面都是哦原本的颜色哦。那今天大叔中午就来这边托钵，对，今天是来这里。我好，大伟一起来。这里还有一个方便哦。这一看就知道我们这个厂长哦，从来没有在露营的。我也要加你还几个？哎，第一次啦哈。对。哦，第一次睡露营车上吗？对，今天要睡大伟。对啊。我可以陪你的。那个全国哈修露营车哈修最多的人哦，竟然没有睡过露营车上。哎，你这样怎么可以呀？你搞大美鬼对吧？哎呀，我跟你讲，之后开始，你知道哦，半年要出来车聚一次，哦，对不对？而且要带老婆小孩来车聚。好，这有谁煮的？那个怎么厉害？老板娘煮的。老板娘怎么那么厉害？老板娘没什么才华。是啊，车聚最大的好处哈，就是他们可以互相交流，然后讨论他们的一些创意。对啊，你看他现在就在秀他的创意哦。就是你的那种可以配。哦，它上面就做一个板子啊。对，因为就是因为我们从这边睡比较短，然后它可以多一个床多一个延伸，这样还厉害啊。因为维纳宾哥来讲的话，跟 T5、T6 的掀顶不一样，就是说，它 T3、T4 的这种都是2片式的，是，然后这边是行李架。对对，好，那我们自己就再加个板子。它那几公分啊？它那个床板一样可以到100，哦，那到200，一样可以到200。他自己又做，只是他再做一个板子延伸过来一点，哎，更舒服。有些家里有小孩是很方便，不会摔下来。因为我们小朋友比较大只。你小朋友也有跟吗？会跟？现在比较少。现在比较少了，所以早期这个是为了小朋友。对，了解。其实这个国外有这个套件啊，那这是等于是我们自己 DIY。 DIY 的，它现在太贵了，它就是用一个板子而已啊。对，哎呀，哎，这个板子自己去车的而已啊。这个是一个好朋友帮你裁的，帮你裁的。那一个木工的好朋友，那帮我做的，了很感谢解。他。哦，它里面都是英国的国旗。啊，没有真理，异国风哦，异国风，异国风。对啊，你除了改这个，你还要改什么？没有，没有，其他都是原汁原味的。这你说这个板子啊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这就是自己想出来的。有啊，像你的棚，你红色的棚就跟人家不一样啊。红色的棚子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原本的坏掉了。对。那因为想说是要跟人家比较不太一样，多一些色彩嘛。哎。然后我就去定做了一个红色的。国外订购的。对，然后是手工的。就直接看到。然后你看，包括我的那个布边帐也是。对。就想说可以有一个系列这样，所以你这个边帐也是换过的，就是这是菲亚玛的呢。对，去找这个颜色，然后去搭。那个时候有一些想法，而且你上面还有一个福斯的 logo， 这个也是请他后来又对，这个特别定制的。当初请这个定做的时候啊，去加这个 logo。等一下，人家又在我上面留言说这个东西去哪里定制？会不会？可能现在没有办法订到了，没办法订到了，又是绝版的。对。是啊，台湾要做这个做不出来，几乎是做不出来。是，而且你还有吉他呢。对啊。有时候小酌兴致来的时候就唱2首。那我们晚上的时候就听你唱2首哦。还没小酌不要唱，是不是？没问题哦。应该撑得住哦。旁边再加。好，来。放东西吧。摸型的。摇篮2来，坐。我的飞机。这玩具吧？对啊，玩具啊，你不要小看这个玩具哦。这是我的空拍机哦。哦，像不像一个玩具？就小一台。我昨天就去换这个镜头啦，前面这个镜头
挂了，我去换一个。谢谢老板娘。为了这一次的车距，再去把镜头换掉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哎呀，其实我有一台大台啦，但是这一台小台的它有一个好处，这个东西它可以穿到车子里面再穿出来。我刚刚不是跟他说，你只要打开我就可以穿出来。我以为是那种空拍机那么大。下雨天刚好哎，真好。他们说下午会停的。真的真好。他说我有什么他就煮什么，好厉害哦。对啊。不然热狗在大叔那边弄啊。我包包里面还有那个迷迭香鸡肉，所以果然还需要个老板娘。老板娘真的需要你们这些哈，还有大叔带老板娘出，他本来没有他带哎。对啊，本来是他没有，他本来今天是有一个工作，对。对，因为就那个疫情哦，那个影响真的好大，很多客人的店都被取消。我去拿阿威桶给你好不好？不用，我没有做。那个，还有一个椅子，那个不是有人家拿来的吗？有人要来做的。哪些？你那高粱是高粱还是白开水？高粱。白开水。你要高粱啊？没有，我只能喝这个，那个我低价倒了。是哦，小轩你的是哪一个？啊，哪一个？这个。那个是你的。哦，我好像都来。不用，来。嗯。那他们呢？他们都吃了吗？嗯，来。啊，难得，真的。对，看到你。它配颜色了。然后配色啊，他要配色，对，他要配色摆盘，这是他的坚持，一定要有红花绿叶，而且红色的就是番茄嘛，绿色的。我常常跟老板讲说哈，你有些地位是没办法取代，他都不相信。煮饭的地位我知道，这很重要呢，因为民以食为天呐。煮饭的地位我懂。对啊，而且他煮饭又快速。对啊，我刚才转个身，好了，好了，对啊，而且不用等时间，瞬间。你叫大叔，那他叫老板娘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叫大婶吗？那个你干嘛讲出来？那个大叔的由来是因为我以前在跑那个马拉松啦。跑铁人三项，骑脚踏车。他脚踏车很厉害。对，我以前厉害吗？不要。怎么可能？我5岭骑4个小时我骑不到哎。我以前，然后刚好有一个朋友也是很厉害，是国手级的，叫林水水，很厉害。那也是很厉害。然后他就叫我陈大叔，我那时候才30岁，30几岁而已。长得比较这个长得比较成熟这样。没有，他就故意这样叫嘛。他其实他差我没几岁，叫到最后就变大叔了。他辛苦板娘帮我们煮啊。辛苦。不会。那你都要伤细地啦。安尼对调呢。安尼较好啦。对啊。可以吗？你们这个桌子怎么都那么可爱呀？这个最好用，是我用过最好用的桌子，耐热哈。那边是钢板哈。对，我们有而且小小的一个，直接就把它当成是什么菜哦。这个不怕刮，不怕那个，而且又小小的方便携带。啊？猫姐这个太好吃了吧？对啊。还有点辣辣的。你有吃到辣味哦？对啊。我怎么吃不出辣味？我放了好多辣椒就不辣。有辣味呢，这个猪肉还太特别了。然后就不辣，我应该切些3星葱来配吃。你吃不出辣味？因为我吃很辣。对。大叔，你真的叫什么？对啊。我叫大叔啊。真的吗？对啊。你有在小珍的群组里面吗？要问他。有。你要问他。因为我吃的不辣，所以我吃得出它的辣味。马先装哦。他是要跟我要东西吃吗？对，不要理他。他说不可以的。太咸了，狗狗不能吃。你妈妈说的不能吃。狗狗不能吃，不可以。不可以。就干没事吃。干没的。他说不可以。哎呀，你白裤子啊！我们这黑裤子都不会有这种情形。洗啊，带回去。你这个，你的那个这个东西很特别的。哪个东西？下面这个烽火台啊。这个还好啦。这个太特别了吧？有真的吗？我第一次看到呢。100多块，100-200块。这样可以往薄薄的这一对。对啊，这个比较少。对。上面这比较少。这个收起来就走。这也可以圆，就是放在地上也可以烤。对啊。它收起来1根而已，这个。一小根。你说这个烽火台才100多块而已？100-200块吧，我那时候好买。没有300，200，120还是150？120还是150？300块。
这个没有这种烽火台质感比我们一般大家在看市面上的烽火台质感。你说下面这种放大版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这这小的，这个我也有一个啊。对啊，这是放大版。哎呀，好特别的一个。总共有3个。如果这边烧起来，你可以再换位置，再换位置再装。而且我们还可以控制哦，你看，哎，小一点。对。小一点我啊，大一点。还有开关对。对，开关。然后拉起来是怎样？看不出来哦。就一个。猫姐哪边买的？开团购的。这不要，现在寄不回来。寄不回来吗？大陆的。它就一支铜管，它是这样。啊，起来就没了。这灯真的很亮。对啊，这边好像放4个灯就够温了。这个灯要多少钱？哇，好亮。对。911应该不便宜。听说一个灯都要1万多块，要不要？啊，你刚刚说怎样？一个灯要1万多块，还是不止？ 911一定要。一定要。我们上次看到的要6500，哎，没有12900。他说还可以换那个什么外面的那个。它这上面还可以煮。还有很久嘞，我告诉你。是哦。喝起别的酒了啦。结果就给我换酒了。然后吗？啊，要有红酒杯呢。没有人坐吗？没有。这就你的位置。是哦，哎呀，谢谢。长轴的好处才有这么长，你看，短轴的还没办法像这样这么长。红酒杯出来了。哎呦，红酒杯。对，红酒杯出来了，因为我有许愿要红酒。你今天来许愿说要红酒了。再许一个愿哦。再许个愿。你什么酒？小围、大围都带回家。大围、小围哦，这样2台加起来哦，大概要多少钱？300多。没有，那价格。你那时候入手这2台没有吗？加起来？哦，没有。他们那时候没有，这时候不，真的市场上没有人干这种事啊。第一个买2台露营车，还没有1台 Ocean 的没有啦，你要说买大送小。1台不需要 Ocean 的价格哦，马上卖出去了。买大送小还不需要买大送小，这样我以后被堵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要被堵下来。没有啊，等下到时候帮你打那个熊在你脸上，他看不出来你是谁。而且 Ocean 再1年就少30，这个再1年搞不好多再多3，不会跌，跌也差不多，不会跌，我都不会跌的，不会跌的。就跌了啊。不是这个。小我也不会跌了，都不会跌了，真的。哎，都不会跌了，不可能跌了啦。那就让你。哎呀，你要换车是吗？是哦。他要去聊，你要卖啊？说这个没办法聊 K 了。没有。那聊 K 我们就换。然后就可以开始稍微加价。挂就买，理智而已。差不多有了。我很多东西没拿出来，我拿出来。不是因为都是。你们想要被堵到？堵，赶快堵。真的吗？哎，猫姐嘛，对不对？赶快堵，赶快堵。真的，我要拿。然后又没有爱，就是那个猫姐又要放毒了。人民币爽不爽？爽。你没有感受过这种露营哦？跟上次去的是完全不一样。天亮都没关系。是不是跟上次不一样？上次是怎样不一样？然后上次有露营过啊。对啊。跟你们俩。所以这种露营方式很好哦。主要是这个同一系列车，大家就很有得聊。对。因为系列你聊不同车种，那个聊起来就，我们同一系列聊的都一样，就那个凝聚性很够。对，我就是要跟这。他们都是同一台车啊。稍微大一点点。现在是深夜食堂时间呢。深夜食堂。对啊，今日老板娘上什么菜？今日老板娘没上菜，是2厨上菜。2厨上菜。哎。今天老板娘休息。不好意思啊。今天是辉哥啊，哎，来，开心，不错，是不是？对啊，这是纪念酒，先喝高粱就对了。 53的。你问他喝了之后有没有觉得53%的，对不对？没吧？OK， 我看一下，不错，还顺对不对？不是很顺，已经是成高了。 04年的，哎，算成高，3年以后就成高了。应该很顺口。上菜哦。 来挺厉害的哦。小光来。这一道是什么菜？嫩煎鸡腿啊，超厉害的。小辉上菜时间吗？香煎马铃薯，好看哦。给他忘记带老婆了，太开心了啦！太开心。现在我也还没吃，你还没吃哦？啊，哎，好吃哎。是谁买的嘛？这好事多跟谁买谁买的？谁买都一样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啊，好吃哦，好吃哦。准备有时候是你煮了给你煲啊。还是会出门。喝假。礼拜5、礼拜6。这个深夜食堂好啊，人家又配最好
配高粱哦，这个好。猫姐又来毒大家了。兵哥的深夜食堂，现在猫姐的猫姐啊，你等卷下去烤哦。响尾蛇啊，哦呦，你这个香肠烤的也太豪迈了吧？对啊，响尾蛇，有没有一整串的？嗯，那他们烤香肠是这种烤法的，你是用烟熏呢？哇，这原木下去烤香肠，哇，毛姐这个要烤多久？我说这种烤法要烤多久？没有，我不知道。不知道哦。我说香肠这种烤法是要烤多久？隐藏版的香肠。这个不重要，这种烤的方式，他们不会吃的，不会学的。他们是把后面的还打开。不重要，我跟你讲，学会吃就好了。你们不要问说要烤多久。猫姐说哦，只要你们会吃就好了，哦，对不对？对，猫姐说。这是什么器材啊？这个到底是什么啊？铁板烧啦。这是什么啊？它其实有三个大小。那个厂长，这是什么？蒙古烤肉啦，蒙古烤肉啦。这个对啊应该是蒙古烤肉的一种铁盘，它现在用猪肉在滴油，对，它等下要炒青菜、炒高丽菜不。要浪费。你有没有觉得我们什么那个中秋节烤肉很逊的？训了，很逊的哦。这个要稍微再思考一下。再思考一下哈。德国做的，德国的 Petromax。哇，你说这个烤盘哦？对，哇，这还德国做的。它是铸铁的还是这个是生铁的，生铁的哦？很秀哦。所以要养锅，要养锅。哎，其实它好像是科技生铁嘛，胡乱的啦。不要跟我讲，我是胡乱的。所以它是黑科技没。有什么科技生铁这种话，我刚想不到他会可能会相信。你再讲一次好了。科技生铁，它是用科技打造出来的生铁，不是胡乱的。哎呀，德国的嘛，德国就科技的。科技生铁。真的很多东西呢，这个。我觉得厉害是这个咸猪肉。你在咸猪肉你吃过，你就不会想去吃别家。最厉害是这道咸猪肉，不是这家真的好吃。真的好吃啊。你要先公布是哪一家吗？不会公布，他不会公布，因为他的量很少。我如果公布了，我也买不到了。所以你不公布，口罩一样。哇，他好过分哦！他竟然不公布啊！哎呀，这个是那个。它的量都只有几个而已。几个而已啊。对，然后因为猪你也知道，猪所以不公布。爱黑对。所以只有今天来参加那个维纳兵哥的。我1个月前跟他订，才订到20条，他还有黑毛猪。爸爸在哪里？不是从高雄上来，为了要吃这个。为了开了4，来回要8小时。哎，他是为了吃这个。你有被毒到了吗？有被毒到了。这个哈，它还有一个小的，你知道他们这样通常是大配小，或是大配中，它有3层，3层。然后最下面大的可以放炭啊，或是放一些，放在最下面，或者是柴火，你就等于当做烽火台用。再把这个中的放在它上面，那它这个角呢，你也可以去一般的五金行去做，它的很多比较磨牙，可以高度可以去变成它本身有附啊，但是我有。你们那台车怎么那么会装，可以变出这么多东西？为什么他们的车都这么空呢？啊，你怎么一直升？你可以生出这么多东西出来。他刚刚跟我说什么？出门来玩。他跟我说，那个贴头连看前面都帮忙都换掉了。都这么简单，你看看你有多幸福。我说你看看你有多幸福。谁有多幸福？他吗？哎呦，你看你有多幸福。幸福的车买来就是要装的嘛，对不对？还可以再装啊！你们车还蛮空的哦，猫姐。还没有全部翻出来。哎呀，天哪！还有其他东西吗？好厉害哦！所以这个煎好的刚好下高丽菜刚好啊。咸猪肉。有啊，现在最低有。对啊。你们有没有吃辣呀？那。